大家好，我是中医全科主任医师曹慧琴。今天呢，我和大家共同探讨一下慢性支气管炎。接下来呢，我通过一个患者的病例给大家做一个病案分析，然后呢，我会给大家讲一下治疗思路和治疗的原理。大家呢一定要认真的看到最后，不然的话这个视频您就白看了。我在临床上接诊过一位男性患者，62岁，患慢性咳喘20多年了。自述从40多岁开始他就经常的出现咳嗽、咳痰，而且每年的冬春寒冷季节及感冒以后他的症状就加重，每年都发作，持续时间都在2个月以上。来诊的时候就已经咳嗽1个多月了。开始的时候咳嗽声音重浊，咳痰色白、粘稠、量多，逐渐的出现胸闷、憋气。晨起的时候咳嗽、咳痰重，痰咳出以后他的胸闷气短的症状就缓解了，而且出现体倦乏力、怕冷、心慌心跳。他的舌质隐青，舌苔白腻，是痰湿蕴肺之症。我用祛痰漱肺、化痰平喘的方法给他调理了1个月，他的症状就明显的好转了。慢性支气管炎是指气管、支气管黏膜以及周围组织的慢性非特异性炎症，是一种常见病、多发病。在一般的情况下进展比较缓慢，实质物质以后就会逐渐的发展成为阻塞性肺气肿、肺动脉高压，甚至是肺源性心脏病，也就是肺心病。它的发病主要与呼吸道局部的防御功能和它的免疫力低下还有呼吸道的感染、吸烟、过敏反应、气候变化等因素有关。中医认为本病的发生多因为久病、气虚、腹感外邪而诱发。临床上分为虚症和实症，而邪盛者为实，因为邪壅于肺，使肺湿速降而发病；无邪入侵者为虚症，多因肺主气的功能失调，肾实摄纳，气无根而发病。本病发作时大多是本虚标实之症，正如《黄帝内经》所说，正气存内，邪不可干。所以本病的发作多为本虚标实、虚实夹杂之症。外感咳嗽主要是外邪袭肺，从口鼻或者是皮毛而入，以咳嗽为主。起病急，病程短，常伴有肺痿的表症，如恶寒发热等症状。你像内伤咳嗽多为久病，常反复的发作，病程也比较长，可兼有其他脏腑的体症。外感咳嗽以风寒、风热、风燥为主，多属于实症；而内伤多于痰湿痰热以邪实正虚、阴津挥毫为多数，多为虚症或者是虚中夹实之症。本病随着时间的增长，或者是迁验实质，或者是反复发作，耗伤正气，则外感咳嗽转为内伤咳嗽。久咳必累积于脾和肾，肾不伤不咳，脾不伤不久咳，肾不伤不喘。脾为后天之本，肾为先天之本。脾伤则后天失养，后天无以养先天，所以肾伤而致咳喘并作，病情逐渐的加重，并且累积于心，最终导致肺、心、脾、肾诸脏结虚，痰浊、水饮、气滞、淤血糊结，而演变为慢性肺源性心脏病，直至心衰。慢性支气管炎的患者要注意气候的变化，避风寒，慎起居。冬季居室内要时常的通风消毒，保持空气新鲜，避免吸入烟雾、油烟等有害物质。饮食要忌食生冷、油腻、辛辣等刺激性食物，调畅情志，避免精神紧张、
激动和惊恐，一定要加强体育锻炼，增强呢机体的抵抗力。同时啊，要注意天气的变化，以防感冒。上述啊，我所讲的治疗思路都是因人而异的，具体的症状啊，咱们还要具体的分析。本期的内容啊，我就和大家呢分享到这儿。如果大家呢有什么不明白的问题呀，可以在下方的评论区留言，或者是私信我。我们下期再见。